公分的，非常难，非常难去想象171公分的投手可以在投手丘上一个球季打16胜，最后打反方向，出现了安打。陈品杰左手的进攻，打了一个反方手，可以在投手丘上一个球季打16胜，最后打反方向，出现了安打。陈品杰左手的进攻，打了一个反方向的平飞安打。在小联对吧？那这是他非常高抬腿，像莱恩一样的投手方式。其实身材不高，那这样高抬腿，其实他没有投球的角度。但问题是，他还是非常准的去做好一个控球的位置。所以，小春太王今年我想最特别还蛮值得提的是，杨将官在打破王贞治全垒打纪录那场比赛，他就是拿胜投。哦，王贞治先生的记录可以继续的悬挂啊！没有想到还是让他打，真的是这个前一位能够这样成绩的，其实已经现在已经鼎鼎大名了，上名号子。对，回一棒落空，这是一个外角球，郭立人想要用 contact 的方式呢，但是完全没有碰到球。挥棒很显然是有点犹豫，而且也慢了。但他只是想保护，让他有打下一球的机会。好，现在打击到的是第三棒打 DH 的杨代刚。啊，杨代刚在今年球季呢，在火腿队又再次缔造了很多很新的成绩。啊，包括了他的67分的打点，创下了生涯的新高。他的18发的球打，缔造了他在日本职棒的新高。另外呢，就是蝉联了外野的金手套。另外更上一层楼的是47次的成功盗垒，对，是火腿队近半世纪以来啊第一位在联盟当中拿到盗垒王头衔的选手。对，这是有央眼的盗垒王，有央眼的盗垒。对，这代表中华队。另外，我想对这些中央联盟的这些投手，以后当然如果有机会打跨联盟，当然也是有一点点好处了。那今年我觉得他很多项目都比过去更进步。对，他去年已经是一个全勤144场出赛的选手，今年当然他在全勤场次上面是不可能去缔造新高的，他只能够去平。所以基本上他2年全勤出赛非常的不容易，2年都获得了金手套的荣衔不容易。那另外呢，就是他的上垒率提高，他在今年获得保送的次数比他在去年多了35次。所以基本上呢，他的这个选球的能力啊，在今年比起去年来说，他又提升了一点。然后呢，当然他的速度的呈现，47次的成功盗垒，不仅是他生涯的新高，也是球队的一个新高的一个次数。你要上垒的机会多的话，那当然相对保送多，上垒机会多，那当然跑的机会就多。对。然后今年当然他除了单一棒之外，他也有时候去打1/4棒，所以呢他也扮演了这个担任重炮手的攻击角色。所以他今年打出了18发的全垒打，也缔造了他生涯在比值的新高。其实让他打3/3棒，我觉得也合理啊，就回馈球迷来讲，起码3/3棒打出多了一点。对，不过显然大家你看到日本队如此，中华队也如此。我相信145这样的速度，在他球技当中，其实正常情况之下应该不会太困难。但是你看到还是挥棒速度慢，侧面来看是最明显的，完全这个球即使打到大概也出去。对，也看起来还是说有点内角，所以造成了杨道一方秀。陈俊秀呢，今天是担任先发的一垒手，先来一个变化球，就是掉进了好球袋。他是来自于印第安人系统的球员，现年25岁。那陈俊秀在今年3A 是出赛了94场比赛。这球冲天炮打的期待，但是一垒手的位置来讲，他的 power 量可能还是小了一点点，还是可以再增加一些。他在今年3A，但他出赛了94场比赛。
希望你能好。对，我看大联盟的一垒手如果没守，对来讲他也很习惯做这样子的牵制，尤其你看陈敏杰的力量其实真的很大，随时要走的样子。哦，这个高角度的快速球，走了，长传接球做 tap set。这个球是出现了一个玩半斗，进去接捕的呢是二垒手菊石，菊石在完成接捕之后的 tap， 并没有完全的准确的抓到陈敏杰，这是一次技术上的盗垒成功。其实传得蛮到位的，其实也你看接着击球非常的好，但重点还是在就是那个弹跳方向，这绝对是没有问题。陈敏杰呢是2012年呢、被小熊队评选为他们农场前20大具有潜力的球员，速度真的还不错。当然有一些压力了。点滴出现了四坏球保送，这是陈俊秀一次非常成功的选球。对，从球数落后给。特别强调哈，基本上你看到他现在的状况真的不好，还没有调到最好。所以你看，不论是速度控球各方面都还不是很理想。那另外就是包括你看陈敏杰啦、陈俊秀啦、蒋志贤，包括接着下来张敬德，他们都必须习惯，就是你现在面对外野手蒋志贤，哦，有的时候出手打着那个右半边落地的安打，现在陈敏杰快马加鞭直接冲了回来，当场是 save， 哇，这个球出现了抱团球，这个抱团球的出现出局，哇，最后。在本垒之前遭到了触杀出局，在中华队的进攻上面的陈敏杰是好，哦，有的球出手打着那个右半边落地的安打，现在陈敏杰快马加鞭直接冲了回来，当场是 save， 哇，这个球出现了抱团球，这个抱团球的出现出局，哇，最后在本垒之前遭到了触杀出局。